OK， 各位老少爷们们，现在的25G 大部分都是机车供电了，但是咱们未雨绸缪也得闹点空调发电车，所以我就买了它。也是年前啊，微景就上了25G 的空调发电车，我也是后知后觉，趁着有货就直接买了。以后有了25G 车底，内燃牵引也就更合理了。微景的这款空电呢，价格是奔着400块钱去了，价格来说中规中矩吧，毕竟细节在那儿放着呢。打开盒子以后可以看见里面依然是带了一个水牌和号码的贴纸，这种方式印刷上是能省不少事儿，还能把自由度还给玩家。掀开海绵就可以看见车的本体了，没有错，它是原色的。你说这一打开看见原色红红的多好看，干嘛把这玩意儿染成绿的呢？微景的车就不用多说了，它的细节度完全是可以给到夯这个级别。在我打开车盒看见内饰的时候，真的是有点震惊到我了。咱先不管它细节能否夯到爆，在我眼里的第一位还是动态效果，咱们依然还是机后的第一节，看一看牵引满编的动态效果。先看上坡的弯道啊，这个车自身还是有点重量的，不至于在上坡弯道被后面的车厢给拽出轨道，太轻的车会有这个问题。依然是道岔啊，空电相较于其他普通客车车厢，车长稍短一点，这也就间接的优化了一下它的过弯稳定性，不那么栽楞了。其他的表现上并没有出现太大的问题，也没有出现什么脱钩啦。车钩跟其他品牌的连挂，有的是真丝滑，有的真难挂。行了，这个车没啥可讲的了，具体能打多少分还是交给各位，可以把你对这车的真实感受发到评论区，让其他想买的小伙伴提前有个认知。